大家好，我是小孙。今天我来教大家做一道苦瓜鸡蛋，不用煎，不用炸，清淡又好吃，还能保留苦瓜原本的风味。一起来看看做法吧。首先清洗苦瓜，用清水轻轻搓洗表面，把纹路里的脏东西都洗干净。世界各地的朋友，你们来自哪里呢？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相遇。还没有订阅的朋友，记得点一下订阅我的频道。感谢你们的支持。洗干净后，把苦瓜放在菜板上切成2半。用勺子挖掉里面的瓜子和白囊。苦瓜的维生素 C 含量很高，甚至比番茄还要丰富，多吃对身体很有益处。处理好的苦瓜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小碗，打入几颗鸡蛋。用汤勺把蛋清和蛋黄分开，蛋黄放进另一个碗里，把蛋清填入苦瓜的空隙，装一半就好，不要装太满，等下还要放蛋黄。蛋清装好后，放入烧开的蒸锅，大火蒸5分钟，把蛋清蒸至凝固。同时把蛋黄搅散，放一边备用。下面来调灵魂蘸酱，准备几粒去皮大蒜，先用刀拍扁。大蒜既能增香，还能抗菌作用，对身体很好，再切成蒜末备用。几根小葱洗净切成葱花，能提香又好看，和蒜末放一起。几个小米椒切成圈，能吃辣就多放一点，更开胃。切好后一起放入小碗中，再加入1勺黑芝麻，增加香味和口感。接着淋上烧开的热油，激发出蒜末和芝麻的香气，搅拌均匀。放1小勺白糖中和辣味，半勺盐，1小勺白醋，没有醋可以用柠檬汁也可以。再加1勺生抽提鲜上色，最后放小半勺蚝油增香提鲜。充分搅匀，一份鲜香入味的蘸酱就做好啦，鲜香微辣，解腻又开胃，这可是这道菜的灵魂。这时候蛋清已经蒸凝固，把搅好的蛋黄倒在苦瓜上面，不要倒太满，避免溢出。接着放回蒸锅，盖上盖子，再蒸5分钟，完全蒸熟即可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就能闻到清香味，取出稍微放凉，切成厚片。切好装盘。中间放上蘸酱，一道清爽的蒸苦瓜蛋就完成啦。俗话说，夏天吃点苦味食材，能帮身体清热降火。苦瓜营养丰富，还能开胃，夏天没胃口的时候特别适合。
这道菜颜值高，营养好，日常吃、招待客人都很合适。夹一块蘸上酱汁，蒜香浓郁，先尝到微微的辣，接着是咸甜平衡的味道，还有醋的清爽提味，鸡蛋嫩滑，苦瓜软嫩清香，苦味变得温和，口感清爽不油腻，越吃越香，特别适合夏天。只用简单的蒸制就能做出这道好看又健康的菜。今天的菜谱就到这里，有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觉得视频不错，记得点赞分享给家人朋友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